我叫赵曙，万万没想到，当了30年备胎，我最终还是当上了皇帝。我堂叔也就是赵祯啊，那方面有点问题，生不出儿子，生了一个还死了，天天让人笑话。于是乎，为了大宋江山永续，3岁的我进了皇宫，当起了大宋封建主义接班人，可谓是众星捧月。没成想，4年后，我堂叔又生出了一个儿子啊，当场就给我推了货啊，卷铺盖滚出了皇宫。结果您猜怎么着？现世报啊，这位二皇子2岁时就死了，死的同一年又生出个3皇子，3皇子2岁时又死了。这位倔强堂叔拉不下脸再喊我回去，也不给什么名分，就硬撑着继续努力生，这么试了20年啊，接近而亡了。堂叔一死，我被群臣一把抓住啊，顷刻炼化披上黄袍，备胎转正了。转正后，这满朝文武也不好好上班，整天就整这么一出溥仪之政。就是吵我的这个生物爹到底能不能叫爹啊？为了这件事儿，硬是吵了1年半，终于1066年9月15日，事情迎来了转机。这一晚，我梦到了一个算命的，他说我被这个溥仪之争折腾的最多还能活3月。后来呢，还有一个溥仪啊，他是靠偷军火转的运啊，我得自己想招了。说完就被一道雷劈死啊，可能泄露天机了。那我想不到招啊，但是要活得久，就得继续过前20-30年的清闲日子，所以退休呗。听闻这个极西之地，也就是过了涪陵到了大秦海，风景优美，气候宜人，届时则以小岛每天晒晒太阳，吹吹海风，无丝竹之乱耳，无案牍之劳心，多好啊！再说了，今年已经34了，我就算不离职，明年35也要为这个大宋集团向社会输送人才了。好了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开始着手准备。进入游戏可以看到，首先赵曙有3个负面特质，第一个是脆弱。按历史来说呢，1067也就是明年，赵曙过了35岁生日，当时就死了。如果所有人类都像赵曙一样35就死啊，不死了抓紧杀了啊，这个大学生就业就上去了，自由职业也能固定了啊，人民企业家也不用想办法给社会输送人才了。为什么没人这么做呢？第二个是抑郁症啊，合情合理。虽说这个赵曙被迫逃离了原生家庭啊，但是这个堂叔的重组家庭也没带他，晾了30来年啊，要我也得抑郁。特质效果是能力和生育率降低啊，又是一个中等健康惩罚。第3个是附身，没错啊，又是一个中等健康惩罚。史书记载，这个赵曙突然继位之后啊，豪呼狂走不能成礼，扶己不能言，替地不能言，左右宦官多被殴击，亦有死者。而且还有这个自提其甲的记载啊，意思是说啊，这个赵曙继位之后大哭大喊，四处乱跑，趴桌子上不说话，或者一个劲儿的哭。周围的宦官呢，见一个打一个，不罚要打死的，没有宦官打就打自己自残。这也就是宋朝没有玉美片和普瑞巴林啊，不然哪有什么尼古猫猫啊，赵曙猫猫不比这个有活吗？振作精神，举办个朝会吧。什么抑郁症那都是不好上班导致的，我倒要看看这个认真工作能不能给抑郁症治好了。第一位来者48岁，名叫元贞，没有品级啊，怎么能没品级呢？他来找我要工作啊，你找我要工作，你上金銮殿来找朕要工作 ，boss 直聘是吗？我大宋又不是没有科举，对吧？你自己考上你还，不对，你怎么上来的呀？来人给他嫁出去。第2件事，严肃事态，难道是北面大辽打过来了吗？并不是，严肃事态是一个丑陋的农民说地里的篱笆烂了没人修，这事儿你别说找什么开封府尹了，你找县令都得50大板啊！这又是谁给放上来的呀？来给他嫁出去。第3件事儿，有个臣子带个孤儿上殿，说这个孩子的父亲消失了之后，没人照顾他了，要我给他找个家。行啊，那我明白了呀。前2件事儿可以说是文武百官故意恶心我啊，不恶心朕。那这第3件事就是骂街了呀，对吧？这是影射谁从小没爹没妈养了，这是啊，爬出去吧。看来这个朝堂啊，我是来不了了。要是坚持上朝，别说3月后死了，撑3天都得嘴唇发紫，紫气东来了。再说生活方式重心啊，我的目标是退休，而退休当然是要攒钱了，所以选财富重心。目前存款只有2488块钱啊，这点钱够干嘛呀，对吧？国库里还有2700啊，那我挪用一点吧。当然了，不是贪财啊，而是用这笔钱成立一个大宋皇家科研基金啊，
百官都在仆役之阵，我作为皇帝自然要做表率，举办一场这个院校访学好了，目标是江宁啊。旅队主管就选王安石好了啊，老熟人来着。这个王安石啊，有28的管理能力，非常优秀，极其适合担任这个职位。想必由他担任主管，路上一定很安全啊。就这个面相，一般的毛贼还真不敢靠近啊。不过也有例外，对吧？比如说要去什么川蜀之地，那就得换个人了。再说了，这个退休之后呢，也要给儿子找个优秀的辅佐之才嘛，就放在身边培养下好了。一路无书，平安到达了江宁。研学的压力加上之前朝堂上的积攒压力，终于爆发，精神崩溃1级。不过运气很好啊，事件刷出了健身特质，以后可以靠运动来减压力了。历史上的赵蜀如果想要健身，说不定还真能缓得过来。访学呢很顺利，学士特质提升到了4级，并且得到了一本中等健康增益的医书，获得的技能点则是走完了身心俱息线。到这里，朕的身体也是彻底好起来了。只要接下来远离朝堂，活到退休，应该问题不大了。回到开封，一刻不停啊，继续举办会试。只要不上朝，干点什么都是好的。万一要是能挖掘一些人才出来，等朕退休跑路了，也能给儿子留点底子嘛。会试很快结束了，名次第一的学子是61岁的欧阳修啊，能力确实不错，但是61岁还是有点过于老了。殿试结果中，欧阳修依然位列第一啊，不出意外。次2位分别是52岁的男童老和尚，22岁能力极差的废物啊，疑似走后门啊，不，肯定是走后门来的，一定是个文官啊，暗中作梗，故意恶心我啊！哎，那既然你们这么恶心我，压力我，那就不要怪我不仁不义了。来，举办比武大会，棋盘游戏、诗朗诵和射箭，朕要亲自参加每个项目啊！不是喜欢折腾我吗？啊，我倒看着比武大会之上，文官集团和朕谁的威能更大？第一个项目，棋盘游戏。匹配到的对手是枢密使吕公弼啊，位极人臣啊，可惜我是皇帝啊，你认输吧。吕公弼愣了下就认输了。第二个对手是吏部尚书胡肃啊，依旧是位极人臣啊，我是谁？我是皇帝啊，你认输吧。接着胡肃又认输了。第三个对手是御史大夫司马光啊，而我是皇帝，你认输吧。没错，皇帝就是这样子啊，为所欲为，谁也奈何不了我啊。除了大辽皇帝耶律洪基，公元1068年10月17日，大辽皇帝耶律洪基携27家盟友啊，浩浩荡荡的南下，为了征服代州啊，就一个代州啊。哦，我还说你要跟我划掉而治了啊，虚惊一场啊！接着奏乐，接着舞。棋类项目告一段落，赵蜀一路高歌猛进啊，凭借着高超技艺和身份上的一点点的加持啊，赢得了项目冠军。第二个项目是朗诵，赵蜀呢依旧是凭借这个高超的朗诵技艺和这个成熟的作诗能力，以及一点点的身份加持啊，赢得了朗诵项目的冠军。第三个项目是射箭，赵蜀亲自上阵拉弓放箭，行云流水，定眼一看，箭箭脱靶啊！但是这恰恰说明了上天有好生之德。真龙天子不善杀生战技啊，虽说一箭未中，但是这样的精神体现在射箭项目上，可谓是箭箭拔星。不知是谁在人群中喊了一声“陛下仁心”，甚至不忍伤及草木。言罢，在场众人无不欢声雀跃啊，几位参与者更是至诚钦佩，不敢争议。赵蜀就这样子拿下了3个项目的冠军，以及本次比武大会当仁不让的总冠军，全场响起了热烈的欢呼与掌声。赵蜀本人更是得到了2000余点威望啊！比武大会结束，朕再从国库里挪用点钱吧。当然了，这一次呢也是有充沛理由的，因为朕要举办大巡游，效仿秦皇汉武，巡游天下，体察民情。这个时候可能有小伙伴要问了，这大巡游花的不是国库的钱吗？啊，你挪用算怎么回事呢？这个理由不够充沛啊！哎，你再仔细看，虽然这个国库支出2673，但是旅队主管7块钱，那是我个人支出啊，这不也是花了我自己的钱吗？再说了，先向西去洛阳，再去长安，追思汉唐，祭祀天地，那都是要花钱的啊！再说了，
朕还要南下，翻越秦岭去南郑啊，去巴蜀方向。正所谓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我抑郁症加脆弱，那就不能额外申请点特殊津贴吗？对吧？我觉得很合理啊。一路无数，按下不表。总之呢，这个赵蜀在经历了2年半的练习生皇帝大巡游之后，平安的回到了开封。按说啊，现在这个存款跑路应该是够了，但是去欧洲路途遥远，通货膨胀还没算呢，万一还要收点什么医疗税怎么办呢？所以再从国库里提取一笔钱，我觉得啊，这个2年半的辛苦的巡游之后，我的抑郁症又加重了，得再加一笔工伤费用。再敲诈一下臣民啊，看到这些大臣我就气不打一处来，国库空虚，人心惶惶。就2000多块钱的国库啊，下次大辽再打过来，万一要打的是开封呢？你们到底有没有好好收税啊？好了，到这里呢，这个赵蜀啊攒了11000多，现在就要考虑一下退休之后怎么把钱带走了。直接带着这笔巨额资金跑路，不仅危险，而且于情于理啊都说不过去。所以开一家银行啊，不过一个人的银行呢还是说不过去，所以我还找来了2位储户。一位是来自西夏的国王，第2位是来自东南亚的国王。有了2人的加入啊，银行就算正式营业了。接着就是正规流程的投资银行了。好啊，一通操作啊，成功的存入了11800块钱，加上2位储户的200块钱，我们银行的储户啊，平均存款有6000，非常高的净值啊！事不宜迟，免生变故，退休。赵顼，我的好儿子，恭喜你要称帝了。虽然你是个得了雪莉的废物酒鬼，但是我早在数次旅行中啊，为你找到了辅佐之才王安石。想必你的统治……亡于牢中，王安石怎么关在牢里死了呢？谁给你抓走了呀？我大宋历来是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谁能给你？不对啊，可能就是被耶律洪基抓走了啊。但是不管怎么说啊，以旧以旧旧，退休刻不容缓，退休跑路。